大家好，我是 VI 小崔。花200多万，你愿意在荣城海边买一套193平、4室2厅2卫的海景电梯洋房吗？跟随小崔的镜头一探究竟，看看这200多万花的值不值？这是一套193平、4室2厅2卫的一个户型。入户门一进来以后呢，咱的北向整个都是咱们餐厅还有厨房的位置。咱们的厨房看海效果呢也是非常棒。这就是咱们电梯洋房的外观造型。整个小区呢只有2栋洋房。像这种193平呢都是东边户，现在只有一套2楼的，中间呢都是140平，然后呢西边户都是180平。像现在140、180还有这种1楼带小院的，景观呢还是不错的，在家里面。这个位置样板间呢是做了一个书房，正常呢这边是一个卧室，南向这边呢就是咱的客厅。客厅呢外面也是带一个阳台。这是咱们南向的一个看海效果。这是咱们北向的洗手间，北向的卧室。这个洋房193平的，基本上每个房间的景观都非常不错。这是咱们南向的一个卧室。这就是咱们的主卧室。主卧室里面带洗手间，带一个大浴缸。后期呢，洗手间这个观海效果会更棒，因为前面这个是咱们的售楼处，后期呢会拆掉。这是咱们主卧室的看海效果。大家能看到这块石头吗？这块石头上面写的荣乌高速起点，它的起点是荣城，终点呢是内蒙古的乌海，全长呢是1820公里。基本上，咱来的所有的外地粉丝到荣城呢，都要走这个荣乌高速。它这个洋房层高呢是3.3米的层高。这个小区呢配套呢也是比较完善的。第一呢，离市区呢稍微近一点，有城市的依托；第二呢，小区的空气环境景观比较好；第三呢，小区呢配套非常完善；第四呢，就是配有荣城市最好的物业。200多万，你会选择在荣城海边买一套电梯洋房吗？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呢，小崔就给大家分享到这儿了，咱们下期视频呢，不见不散。